亲爱的星星啊，记性好。很快的，我们已经有近半年的时间没有见面了。这期间也未曾提笔写过一封信给你，连视频也只有短短的一次。你大概很忙，而我大概很想你。于是来了你最喜欢的海边，念一封信给你听。写信前为了有画面感，特地把有你在的 vlog 全部翻出来看了一遍。没想到翻着翻着就出现了去年生日给你写信的镜头，很多忘记的又在脑海里重叠了。比如说我差点已经快要忘记我给谈谈取的名字叫爱生气了，也忘记我们一起去科技馆玩。但看过一遍之后，大概想朱丽叶到哭哭吧。看，自从和你成为好朋友之后，整个人生都开始高频的使用叠词了。走之前总觉得分别好难过，但想想我走时我们既没有吃上最后一餐，机场也没好好说上什么令人抱头痛哭的话。原来经历一场离别是这种感觉，太匆忙。想跟你讲生日快乐，想告诉你我真的很想你，想抱抱你，还想带你去吃泰国菜，让你陪我看展。我从前很依赖你，虽然我从一开始就知道我是不想去依赖你的。我的任性、自私，我想你也看在眼里，但你好像从来也不嫌我麻烦。我知道自己有几次差点就要放弃了，但也悄悄地告诉自己，来日方长。一次次丧气过后，又一次次鼓励自己。我其实知道这些是个难以解决的实质问题，我们各自性格导致的吧。希望你多爱我一点，又自责自己不是个能帮你分担的懂事的好朋友。恰好看见一篇日记这么写道，但因为更知道这些行为在很多次反复中，对方明白你想要的不过是一个心灵上安心的人，所以哪怕哭泣的原因不被理解，话语也无法表达真正的真心，我们依然用这些东西来抒发情绪和获得力量。人与人之间理解对方很难，但爱能包容和产生的东西就已经太珍贵了。不想特意去问你最近过得怎么样，因为我被问起这个问题的时候，我也不知道怎么回答。客气的好与不好说了很多，我想你开心了和我分享，难过了跟我抱怨，也跟我打打电话听听我的声音。谢谢你让我存在于你的生命中，总是任性爱着你的亲笔。